那我今天老师要教的是技术式检定工业电子丙级，然后第二题，工业电子丙级第二题量测的部分，量测的部分仪表操作与量测部分的第一小部分，要我们去量这个电路，交流部分的电压值，直流部分的电压值跟直流值，可以吗？那我写了一个程式，一个 app 帮大家来算这个东西，对不对？可以吗？好，那考试的时候，评审会给我们 R2 4 8 9 12，把2 4 8 9 12的值会给2 4 8 9 12，那我们就要把它抄在这个地方。那这2 4 8 9 12是要焊到板子上面的。J1 J2 J3 呢？J1 J2 J3也是考场当场给，可是这三个是跳接不用焊，可以吗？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三个值输入进去，这个值是 1K 的时候我们就输入1000，然后 R4 是 5.1K 我们就输入5100， R8 是 20K 我们就输入20000， R9 是 2K 我们就输入2000，R12 是 10K 我们就输入10000， J1 呢是 1K 我们就输入1000， J1 是 1K， 然后 J2 是 0， J3 是 5.1K 我们就输入51500，可以吗？那接下来呢， 这些电阻都输入完之后，考试的时候呢，考试的题时候会告诉我们要我们量哪两点的电压，可以吗？要让我们量任意两点的电压。那我们这边呢，假设要量交流部分呢，假设要量 VF， 第一组值是交流部分 VF， 我们这边就输入多少？输入大 V， 我们这边就输入大 V， 这个地方就写大 V。后面写 F， 这是量测 VF 两端的电压。然后呢，交流部分第二组值如果是 EC， 我们就把前面这个小格写大 E， 后面写多少 C， 可以吗？这是交流部分。那直流部分呢？直流部分有三个并联，那你也可以任意指定三组电压。譬如我们要算 IL， 我们这边就输入大 I。这边就输入大 L， 如果要算 KN， 第二组要 KN， 两端的直流电压差，这边就算 K， 这边就输入多少 N， 可以吗？那电流的部分，考试的时候要我们算三组，电流考试也会要我们算 IE、IL 或 I3， 但我这个软体呢，你电流不用输入，我电流会把 IE、IL、I3 都算出来。只要你主值都输入好，所以我们现在把主值2 4 8 9 12都输入好了 ，J1 J2 J3也输入好了，把我们要的交流电压 VBF， 第二组电压是 VEC， 直流电压 V， 第一组是 VIL， 第二组是 VKN， 都输入好之后，我们回到最上面按一下，杰哥帮我算一下，那就会把你所要的电压值都算出来，第一组电压值，第二组电压值，第三组、第四组还有 IE、IL、I3 都算出来，这样可以吗？好 ，OK。